在新西兰，每年会有超过12000个不同大小的冰山脱落。尽管这是一个迷人的时刻，但观察它们仍需要谨慎，尤其是当涉及到大冰山时。在这时，强大的波浪在水面上产生，而冰块碎片可能会在意想不到的地方浮现。你听说过南阿尔卑斯山吗？这条山脉位于南半球的新西兰，你看到的崩塌正是发生在那里。似乎比一般的崩塌更可怕，因为整个山坡都在坍塌，一点微小的滑动就可能引发连锁反应，导致大量山体移动。令人惊叹的是，这块山体静止了数千年，现在却在我们眼前崩塌。这样的现象被称为泥石流，是像瑞士这样的山地河流常见的现象，尤其是在春夏雪融或持续多日的大雨后。这种水与石块的混合物可能含有高达75%的岩石碎片，以每秒5米的速度顺河床或峡谷底部奔腾而下。由于其速度和质量，这种现象具有巨大的破坏性力量。历史上曾有不少悲剧发生，泥石流摧毁了整个城市。不过，如果如同我们的案例一样，泥石流没有越过河床，那么一切还算正常。在一些地区，山地自然灾害就像天气一样，几乎是日常生活的一部分。每一天，你的计划可能会因为新的滑坡而改变。这种命运就降临在菲律宾一个名为山省的地区居民身上，他们不得不在自然形成的堵车中等待，因为崩塌阻断了他们唯一通向外界的盘山公路。这几乎垂直的岩壁数百年来一直受到风化、温差、降雨和地下水的侵蚀，这样的山体总是非常壮丽，尤其是与热带植被一起，如同这个尼泊尔的山谷。当它的巨石坠入河中，溅起水花并阻断水流的惯性运动时，这种自然力量的对抗场面总是壮观无比。在积雪覆盖的山地，最危险的时间是雪崩高发期。厚重的雪冰块开始变得沉重潮湿，快速沿着山坡滑落，带走一切阻碍。在这段拍摄于法国阿尔卑斯山的勇敢登山者的视频中，春季的雪崩混合了溪流，在冲下山谷底时结束了它的快速运动。水柱的爆炸和太阳光立即点燃了这里的彩虹。滑坡的路径取决于许多因素，甚至可以被预测出来。